大家好，我是小胡。今天家里面又下大雨了，我们到地里去看一下。家家户户都用大胶带盖住花生粮食。反正玉米不怕淋，它干了之后堆这儿不怕淋。其实脱离了之后再淋的话，都怕出芽会发霉。秋收不同于收小麦的时候，小麦是3几天都是麦罢了，秋收哩哩啦啦能弄1个月。这花生有的已经收了，有些薅出来晒的差不多了，可以收了，但没有收，有些才刚收出来，这还得晒几天才能用机器打。除了人这一家有多少机器？联合收割机都俩。我们这边房子都流行这样盖，方方正正、高高大大、宽宽敞敞啊。这家房子从大门头到厨房到主卧，全部用铁皮瓦盖了一遍，连厨房的冒烟洞都使的铁皮瓦，这是深爱铁皮瓦呀。1天的功夫都发霉了，出毛了，再等等都开始里面的花生仁都出芽了。我也不占钱。这个那玩意儿是给这看手机的，他们抓一个酒疯子，喝酒了去这，给打死了。犟着。那打死了咋整？打着玩意老了，死了要打出去。地里面的花生也开始长毛了。这花生秧子都弄了。